大自然的美术馆。野柳是新北市著名的观光景点，许多人特地前来参观，我却常常和那里的石头一起玩，因为我的家就在野柳。走进野柳地质公园，远远向前望去，野柳甲就像一只乌龟，静静地趴在海边。小时候，我最爱听奶奶说仙女和野柳龟的故事。你看，那边不正是仙女留下来的仙女鞋吗？再往前走，就是最著名的女王头，她已经站在这里4000多年了。高贵的女王微微扬着头，她是在听着海风的清唱，或是在看着天边的飞鸟，还是在等待着远方的船只。我特别喜欢到海边欣赏高低排列的烛台石，大浪扑打着烛台石，水花四溅，溅起了满天细白的水珠。那些水珠散落在石头四周，再慢慢地滴下来，好像一颗颗雪白的珍珠，真是美丽。沿着观景步道，一边欣赏这些奇石奇景，一边为自己喜欢的石头取名字，这是我最爱的游戏。这里的岩石长期受到风化和海水的作用，每一个都有特别的造型，有的像可爱的香菇，有的像戏水的小象，还有的像刚切好的豆腐，各有不同的趣味。野柳的岩石经过风先生和海小姐日积月累的努力，变成一件件鬼斧神工的创作。这里真像是一座大自然的美术馆。